公交车司机开斗气车，罔顾全车乘客的生命安全呀，连续多次别停其他车辆，最终造成了车祸。这样的公交车司机，你已经不是简单的交通事故了，你这绝对是寻衅滋事啊！据大风新闻报道，本溪有一个公交车，前两天造成一个车祸。后面的小轿车呢，前保险杠都被刮掉了，而整车的乘客众口一词的指责这个公交车司机，说他开斗气车。通过网传视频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很多乘客非常激烈的指责。你作为一个公交车司机，你担负的是全车乘客的生命安全，你怎么能开斗气车呢？此前不知道什么原因啊，这个公交车司机很气愤。连续多次别停其他车辆，最后一次别停的时候，终于还是出事了，直接把后面的小轿车的保险杠给撞掉了，两个车也停了下来，准备等待交警的处理。这个时候，全车的乘客都上来，纷纷指责这个公交车司机，因为此前这一段时间啊，全车乘客的心都提到了嗓子眼儿啊。这个公交车司机为了开斗气车，是一会儿快一会儿慢，一会儿踩油门，一会儿踩刹车。车上乘客被晃得苦不堪言啊，甚至有乘客几乎都要摔倒了。然而，在整个事情情境的过程中，没有人敢去拦这个司机，毕竟方向盘在人家手中，人家当时已经火冒三丈了，正在开斗气车，你是没法劝下来的。好不容易，终于车祸发生了，车也停下来了，满车乘客的怒火才倾泻到这个公交车司机身上。这件事儿，我们建议相关部门真的得好好调查一下。以往也有很多朋友经常吐槽说，有些地方啊，这个公交车开得飞快，路面上的小车见到公交车那都得礼让三分，而公交车上的乘客呢，都得随时随地把住栏杆，以防突然刹车，突然出现事故把自己给晃倒。但是这一次，这个公交车司机太不像话了吧，你平时快一点也就罢了，你怎么能罔顾全车乘客的生命安全去开斗气车呢？此前公交车也出了很多事故，但是大部分事故啊，都是由于公交车司机本身突发疾病酿成惨剧。人的身体什么时候会发病，我们确实很难把握得住，但是你作为一个公交车司机，你没有接受过安全教育吗？你没有起码的规章准则吗？你不知道你是不可以开斗气车的吗？你不知道你这样的行为能给全车乘客带来多大的隐患吗？这样的人还能开公交车吗？这样的人是不是真的得判几年有期徒刑，进去待几年，好好反省一下，学习一下呀？